价钱很便宜，我这个一碗只有11块5毛，味道很好的。最主要是干净，从面粉到面出来，全部是无人的机器，很干净的。感觉啊，比我们烧的还好，味道拌得正好均匀。我感觉以后自己也想弄个机器人来家里帮忙。我们整个 AI 食堂它是智能化的，所有的厨房设备全部是物联网联网，而且整个的烹饪环节全部是自动化、数字化，所有的食材可追溯，所有的烹饪过程可追溯。我们可以满足每天800到1000人次吃饭。人力成本上，我们用 AI 智能厨房呢，整个的人力成本可以比传统的食堂人力成本降低50%到80%之间。我们这个社区食堂呢，是我们整个上海市第1家无人值守的食堂，是赋能于我们的社区公共服务。我们街道呢是免费提供场地，然后呢是由他们企业带资入驻，然后进行经营的。